本视频为乌克兰入侵俄罗斯的专题报道。无装甲部队高歌猛进，向俄境内推进了15公里，大量俄军投降，普京急了，会见各军政高官。8月6号，至少来自2个部队的乌军在装甲车的辅助下，从苏梅方向攻入俄罗斯境内，在第一天就攻占了5公里的俄罗斯土地。截止到8月8号，有视频证据显示，俄乌双方已经开始在距离边境线15公里处交战了。这是自巴巴罗萨行动以来第2次有别国装甲部队攻入俄本土。毫无疑问，乌克兰正在创造历史。8月6号的一段视频显示，乌军的坦克和装甲车均配备了无人机防护网，这有2方面考虑，既可以阻挡俄罗斯神风 FPV， 也可以提供一定程度的隐蔽，避免坦克部队集结时被俄侦察机或者卫星发现。显然，乌军的这次袭击非常成功，俄罗斯军方没有进行任何紧急反应。对于俄罗斯库尔斯克州的居民来说，一觉醒来就发现大量的坦克从家门口驶过，就算坦克上的旗子有点部队，从 Z 变成了蓝色和黄色。苏贾是一个距离乌克兰边境约8公里的社区，在战斗中遭到了严重破坏，现在已经纳入了乌军控制之中。苏贾的一名居民抱怨道：“我们正在失去我们城市和一切珍贵的东西。”委婉地说，每个人都处于糟糕的状态。该市市长弗拉基米尔·斯拉切夫告诉宣传人员，该市的局势非常紧张。一位俄罗斯内部消息人士称，从8月6号发起行动以来，乌克兰军队已经占领了库尔斯克州45平方公里的领土。其他俄罗斯消息人士报道称，乌军已经占据了11个定居点，包括尼古拉沃、达里诺和茨维尔德利科沃、刘比莫夫卡等等。乌军的这次攻击除了钢铁洪流外，还动用了电子战措施。有俄罗斯人抱怨通信和数据信号受到干扰，并表示担心乌克兰武装部队将在被占领的阵地上站稳脚跟。当然，不排除这是俄军的电子战措施。不过，有视频证据显示，乌军的无人机还在正常工作，甚至还动用了之前非常少见的固定翼无人机。由于缺乏资料，大兵尚不能确定该无人机的型号，只能知道该无人机和斯图卡轰炸机一样，采用俯冲式投弹技术。相比于乌军常用的 FPV， 固定翼无人机具有更远的航程和更大的载弹量。战区网昨天采访了五角大楼发言人，五角大楼表示，战斗仍在继续，并且没有提前通知美国。8月6号和7号的视频证据显示，乌克兰装甲车已推进到距离国际边界约10公里的 38K030 路线沿线阵地。乌克兰军队已经渗透了至少2条俄罗斯防线和1个据点。俄消息人士表示，乌克兰军队正在试图沿着 38K030 高速公路推进。到当地时间8月7号晚上6点，乌军已经沿着公路向西北和东南方向推进，现在正在西北方向的科列诺沃和东南方向的苏贾郊区作战。可见这次进攻的乌军兵力十分充足。泽连斯基几个月前推行的征兵法案终于在此时发光发热。而另一边的俄军呢，显然作战素质是远不如乌军的。在030公路附近一个名叫苏扎的检查站，乌克兰军队俘虏了40多名俄罗斯战俘。从现场照片看，当时该检查站的损坏程度很高，但阵亡人数较少，这说明了乌军动用了重火力向该建筑发动攻击。俄军仅做了一些抵抗就选择投降了，就像10年之前小绿人入侵克里米亚那样，但这次投降的是俄罗斯。事实上，俄罗斯北方集团军几乎把所有可以部署的兵力都投入到了哈尔科夫方向。现在同乌军作战的大概率是处于训练状态的预备役部队。长官一死就投降，也属于人之常情，毕竟没有人会为了卢布把命丢了。代理库尔斯克州州长亚里克西斯米尔诺夫宣布，该州进入紧急状态。同时，俄罗斯消息源称，来自别尔格罗德地区的多达4000名士兵已经抵达库尔斯克地区，同时还有一支来自乌尔昌斯克的俄罗斯旅，大概有2200人。这种拆东墙补西墙的方式，或许很快将对沃夫昌斯克的战况产生影响。同时，还有视频显示，一辆布雷德利在俄罗斯境内被摧毁，这是一辆经过修复的布雷德利战车。
大兵之前报道过，美国正在考虑在乌克兰境内建设一支维修工厂，以便快速修复北约装备。乌克兰控制了库尔斯克的苏钾天然气计量站，对欧盟出口的俄罗斯天然气中有近一半流向那里。如果截断该运输管线，俄罗斯的经济将受到很大影响。不过，大兵并不认为乌克兰会这么做，因为欧洲也需要这些天然气。不过，因为俄军必须要夺回该地，乌克兰还可以利用该地对俄军进行围点打援，或者是将其当成谈判的筹码。8月7号有消息称，总部位于车臣的第71摩托化步兵团已经驰援俄罗斯，但伤亡十分惨重。看来这次为了普大哥，小罗也是下血本了。虽然俄罗斯国防部在战斗的第一天就声称他们击退了入侵，还列出了一份乌军伤亡人数远超乌军进攻部队的清单，不过节节败退的战线就如同一记响亮的耳光，打在这世界第3军事强国的脸上。看到国防部如此丢人现眼，普京也坐不住了。他在电视上发表了简短的讲话，主要谴责了这次入侵，并指出俄军正在努力遏制。最后，他表示，这又是一次大规模挑衅。乌军的各种武器不分青红皂白的炮击，包括对民用建筑、民居和救护车的导弹。普京似乎忘了，他对乌军的指控早在2年甚至10年之前就曾对乌克兰做过。如今这把回旋镖终于拐回来，插在了自己身上。而俄军最高指挥官、俄罗斯总参谋长瓦列里·格拉西莫夫面对普京的质问，显得有些汗流浃背，甚至脸都显得白了几分。他告诉普京，乌克兰军队以大约1000人发动进攻，俄罗斯联邦安全局和北方集团军群阻止了乌克兰的前进，并造成重大伤亡。他的部队正在继续消灭敌人，并宣言这次行动将以乌克兰失败告终。除此之外呢，普京还在当天会见了国防部长安德烈·别洛乌索夫、前国防部长、现安理会秘书谢尔盖·绍伊古、联邦安全局也就是科克勃局长亚历山大·博尔特尼科夫。可见普京这次的愤怒程度，整个俄罗斯政府都为了平息大地的怒火而行动起来了。俄罗斯国防部在8月7号偷偷地删掉了昨天发布的已经击退乌军的帖子，同时俄罗斯财政部拨出了18亿卢布作为库尔斯克州平民撤出的经费。很明显，俄罗斯正在为失去库尔斯克州做准备。战事上进展不顺，俄罗斯就想通过外交手段对乌克兰施压。俄罗斯外交部呼吁国际社会谴责基辅政权的犯罪行为。虽然俄罗斯统治阶层言之凿凿地发布了必胜宣言，但俄罗斯舆论对此并不乐观。一些著名的俄罗斯 Telegram 频道对这一新的攻势发出了警告。一位著名的俄罗斯军事博主称，库尔斯克州南部地区的局势继续恶化，俄罗斯确实有可能失去苏钾。新闻上所谓的局势已稳定的报道是对现实的美化，而所谓的局势已稳定，可能是指我们刚刚提过的库尔斯克代理州长阿列克谢·斯米尔诺夫。他在 Telegram 上说，该地区的局势已经得到控制，普京已经亲自控制了局势，并且将向库尔斯克地区提供支持。然而，一名库尔斯克当地居民抱怨说，随着乌军的接近，俄罗斯军队迅速逃离了该镇。他称，州长关于事态得到控制的说法是彻头彻尾的混蛋。这是乌克兰武装部队首次成建制的攻入俄罗斯本土。此前多次攻入别尔格罗德州的，虽然规模可能更大，但是却是自由俄罗斯军团，属于亲乌武装力量组成的游击队，而这次是乌克兰重装甲正规军。当然，早在2022年哈尔科夫大捷时，小股追击俄军的乌军也曾进入过别尔格罗德，但发现进入到俄罗斯本土后快速撤离了。整体来看，虽然这次乌军动用的部队数量不详，但在2天内就能攻占40多平方公里的土地，其战绩已足够亮眼。除开其在战术上的意义，这次成功的进攻毫无疑问是对乌克兰低迷的士气打上了强心针。从今年年初，乌克兰就在多个战线上陷入被动防御状态，但这次成功的袭击不仅打得俄军措手不及，还创造了自2战以来别国军队首次入侵俄罗斯本土的历史。无论这场战役的结果如何，乌克兰军人和公民的士气都将获得极大的提升。而对于俄罗斯来说，其效果完全相反。如今俄罗斯人对战争态度的冷淡，完全是因为战火没有烧到他们头上。
况且，普京政府屡次对公民保证，侵略乌克兰是为了保护俄罗斯领土的安全。结果，侵略战争打到现在，自己的安全没有得到保证，库尔斯克的居民还要被迫背井离乡，在俄政府的安排下逃难。这会极大程度地对普京政府的公信力做出影响，而前线作战的俄军看到自己的故乡被乌克兰占领，也会感受到乌克兰士兵同等的痛苦，这会让他们意识到自己在进行一场非正义的战争。俄军本就因高层震动而动摇的军心会更加不稳固。综上所述，无论这次战役结果如何，对于乌克兰来说都是一场史无前例的大胜，甚至有可能改变俄乌战争的结局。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发表在评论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